这是周迅从影以来被虐的最惨的电影，几乎尝遍了所有的酷刑。拍摄过程中几乎夜夜未眠，靠安眠药入睡。而同样被虐惨的不仅仅是她，李冰冰在拍戏时甚至一口气喝了8两白酒。苏有朋一度承受不住压力，想要退出，可就是这样重压之下，才造就了这部近20年来最好的传奇谍战片《风声》。故事开始就神秘兮兮，一个汉奸模样的人阴阳怪气的对一位老者说：“范老先生，你好歹给我一个交代。”话音刚落，两声枪声便将沉重的饭局彻底掀翻。不过掀翻的可不只是这个小小的饭局，故事发生在1942年抗战中期，国民党副总裁汪精卫勾结日本，成立了南京伪政府，更是在敌占区成立所谓的剿匪司令部，大肆迫害抗日分子。然而最近却总有高级军官被暗杀，这也让伪政府彻底疯狂。还记得刚刚的女刺客吗？她并没有顺利逃脱，日本人在她身上涂满肉汁，下一秒狗被放开了。最终他还是没能撑过敌人的严刑拷打，将上级的信息供了出来。可奇怪的是，拿到情报的武田并没有直接将他的上线逮捕，而是向司令部发了一条假信息。这条消息仅有5人经手，果不其然，这条假信息第2天就被泄露了。看来更大的鱼已经上钩。武田当即将5人传唤至基地，不过5人并不知道这次为何而来，更不知道前方便是龙潭虎穴，九死一生。当几人慢慢落座，几人的身份也缓缓揭开：司令部侍从官白小年，剿匪总部军机长金生火，电报收发员顾小梦，译电组组长李宁玉，剿匪大队长吴志国。金生火率先发声：鬼谷子、谢天机、白鸽、票壁、上绝。这把众人看得一头雾水，所幸这时特务处王处长为大家解了惑。这是今天下午皇军拦截到的一份密码。话音未落，李宁玉却缓缓说道：这一看就是加了密的电脑，全长一共18个字，要想破译就得找出母本，否则就是坐在这儿想死了也想不出。这时吴志国坐不住了：听见了吗？跟日本人说去，这么弄怎么可能有结果？可就在这时，一本带血的母本被武田扔到了桌子上。很快密报被破译了出来，众人也明白过来，百草堂集会这个消息仅他们5人知晓，那么内鬼自然就在他们几人之中。王处长此时也下了最后通牒：鬼不显身，没有人能走出这个。然而此时顾小梦却不合时宜地笑了出来：吴的队长看过电玩，娘们投我眼前了。不是我，真不是我。我知道你的手段是生不如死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层层迷雾下，到底谁才是真正的鬼？这是李冰冰拍过尺度最大的戏，被她称为一辈子也走不出的阴影。她正在被武田进行量体之刑，通过精神凌迟的手段，慢慢的摧毁她的心理防线，将她的尊严彻底踩在脚下。正直になって君の全部をさらけ出すんだ。可惜在行刑后，武田依旧毫无所获，李宁玉暂时的排除了嫌疑。那么剩下的人中，嫌疑最大的就是白小年了。经过大量的字迹对比，白小年的字迹和鬼的几乎一模一样。为什么你的笔记和老鬼的笔记这么像？白小年当然矢口否认。然而铁证如山下，王大队开始对他行刑，白小年背后的靠山也终于出现。原以为是救星的到来，谁知司令为了洗脱自己身上的嫌疑，活生生的将白小年抽死在了水池之中。另一边，通讯员传报吴志国闯入了顾小梦的房间。等到王大队赶到时，吴志国已经草草了事，衣衫不整的走出房间。虽然疑心已起，但是王大队却也是无可奈何。画面转回武田这边，小白临死前还说他是被陷害。金生火是书法高手，谁的字他不能仿。得知这些消息的武田也意识到自己被耍了，现在这个办法也行不通。如果这样下去，恐怕就算是5人全部杀完，也没办法得知谁才是真正的鬼。可就在这时，又一条新的消息传来：有状况，那个老头出现了，老鬼不见了，他们急了。武田将计就计，故意宣布已经确定白小年就是鬼，邀请大家参加午宴犒劳众人。但是在宴会上，李宁玉却突然爆发，难道是要确定李宁玉是鬼了吗？并没有。回去后，武田首先就排除了李宁玉，将目标锁在了顾小梦和吴志国身上。原因也很简单，正常过了头，那便是不正常。随即命令王大队召集众人，宁可错杀，不能错放。老鬼想要离开这里，除非死。话音刚落，便差人将金生火带了出去。谁知金生火此时已经被吓破了胆。
知道你的手段是生不如死啊！闹了大半辈子的金生火，这次终于硬气一回，举枪自尽。沉寂过后，李小玉也被带了出去，屋中只剩下被怀疑的两人。终于，顾小梦开口了：“你中午掉了根烟。”你说什么呢？那根烟上有暗号。内鬼浮出水面了吗？武田立即下令逮捕了吴志国，可吴志国一口咬定：“俺们偷过烟枪。”可惜王大队并不相信这段说辞，直接上电刑。说吧，只要你肯说，武田长说了，可以戴罪立功。这个男人正在被进行非人的折磨，靠打、电刑无不用其极。可男人嘴硬，死不承认。那么只剩下最后一种极刑了。只见银针缓缓插入，男人痛苦万分，直至七窍流血。老枪人在哪儿？男人依旧没有开口。一般人3针下去，认罪的认罪，画押的画押。这吴大队长不是犯人。正当准备刺下最后一针时，李宁玉突然闯入。吴大队长是被栽赃的。就这样，吴志刚被送往医院抢救。可奇怪的是，在病床上，在即将死亡的边缘上，他依旧哼着那首《空城计》。另一边，顾小梦已经被认定为是鬼，不过他也没有轻易屈服，等待他的是更惨无人道的绳刑。在这般非人的折磨下，顾小梦也终于承认自己就是鬼。为了让顾小梦张嘴，武田更是无耻地绑了他的家人要挟。这不必去想死离别，只要你肯放自己嘛。顾小梦屈服了，他让武田凑近听，谁知忽然他猛扑上去，一口咬住了武田的耳朵。外面候着的王大队听到声响，闯到屋中，将其当场击毙。就是想死，我们都就急了。不过还是有一丝希望的，鬼既然没有出去，那么关于百草堂是假情报这件事也自然没有传出去，只需要打好包围圈，便能将刺杀之人一网打尽。可1晚上过去了，毫无所获。最终，武田因为擅自行动被判罪，即将被遣送回国。这时，一个陌生人走了过来，我来送你上路。而这个人正是从碉堡中幸存的吴志国。抗战结束后，吴志国找到了李宁玉，这时真相才缓缓浮出水面。顾小梦是老鬼没错，那么老枪是谁？没错，正是吴志国。起初顾小梦并不知道吴志国是同志，直到吴志国在阳台上唱的那首《空城计》，顾小梦才知道他是自己人。那晚他闯进顾小梦的闺房，也只是确认身份而已，仅此而已。可如今几人身陷囫囵，在两人同时被怀疑的情况下，两人只能活一个。吴志国原本准备牺牲自己，故意在牢房中把自己的烟给了顾小梦，让他揭发自己。后来顾小梦的存活，要他将情报传出去，但谁知顾小梦逼迫李宁玉举报自己，成功救下了吴志国。还记得吴志国在手术台上唱的那首《空城计》吗？正是那首《空城计》将情报传递了出去，避免了组织被一网打尽。敌人不知道老鬼老枪并非一个人，而是一种精神。他留在旗袍上的一番话至今让我感动。只因民族已到存亡之际，我辈只能奋不顾身，挽救于万一。我的肉体即将陨灭，灵魂却将与你们同在。敌人不会了解，老鬼、老枪不是个人，而是一种精神，一种信仰。